流传长久的记忆是老练本事的证明，岁月淡化不了的饱满色调是这里独有的缤纷。无论甜咸美味，滋味里皆有天地。谈笑、说唱、叫卖、干杯、海风，听这些声音说这里的故事，犹如岁月静止，但未来也不断在画龙点睛，相互交织。大稻埕的各种迷人，悠悠的，缓缓的，是百余年的累积来着。